好，我们呢，为了方便，所以先讲从假如。若立根者，既见于空，亦见不空，就是这个意思。他呢，立根的人见到空，他是真空啊，真空里面是有妙有，所以他有见到不空。好，那么这个是这句话的意思啊。好，所以这个我之前曾说啊，他虽然呢，也你也可以说啊，那个慧能本来由于物，何处有尘埃是见性。但是呢，如果在文字上面里面来看的话，比较像是见空。那么是不是见空里面有不空呢？啊，见到一个空里面是真空呢，有妙有，或者是见到这个是性呢，人生万法的话，那么五祖还要再去啊，米熟也未嘛，对不对？就问他说你熟了没有啊？啊，那么他就说熟啦，还要再剩这个筛。啊，就是说，意思表示说，我现在是知道，但是还要祖师再印证一下嘛，所以半夜三更再去印证一下。那么，因为那当时不肯定他了，啊，那么所以五祖把忌擦掉，恐人损害，啊，这是另外一个解释，恐怕人家堕空的损害，而不是人家去害慧能啊，那么这个遗害呢，啊，一直留到现在。所以以前的祖师啊，就一直说不能着空嘛，甚至这个，藕益大师还写《金刚经》破空论，因为大家都着空，以为《金刚经》是在讲空。那么，如果以藕益大师说，《金刚经》不是在讲空啊，《金刚经》是在讲中道啊，在讲中道，不是在讲空。但是，一直到现在，还是有人觉得《金刚经》是在讲空。那么，实际上不是讲空，所以他就说我做这个破空论啊。那么，因为空呢，它会有一个偏空跟真空的差别，那么必须要去把它分析开来了啊。所以这里说立根见于空，一见不空啊。所以这是说从这个五祖的态度了，时时勤拂拭，勿使尘埃，就拿香来拜，大家都照这样修，很好很好，这样不会堕三恶道，这样有大利益，这样将来会见性。那么，如果本来物何处惹尘埃，赶快擦掉，恐怕人会误会啊，因为呢，恐怕会损害啊。也许会能知道，但是有些人呢，莫名其妙，他不知道，那么所以把它擦掉，恐人损害嘛啊，所以意味见性。那么可以说它见空而不见性啊。当然呢，见空跟见性呢啊，它如果依照这个别教跟原教的话，从假入空观。它的空里面没有假，对不对？又没有中，所以它是偏空。那么，如果是原教里面呢？啊，见这个空里面就见的不空，哈，所以它叫做真空，啊，所以这里说，若立根者，即见于空，亦见不空。那么，因为这个空跟不空啊，它的这个意思呢，比较难理解，所以我们就讲这个《六祖坛经》，它里面说的这个公案，啊，那么关键点呢？如果依照虚云老和尚就是说，它的关键点啊，何其自性本自清净，本不生灭，本自具足，本无动摇。最后呢，何其自性人生万法啊，那么就见到不空了。它的关键句呢，是在这个何其自性人生万法，那么它就是肯定他见到这个不空了。啊，所以以前的祖师说，就算本来无物，何处惹尘埃，也没有资格得到衣钵。啊，那么我们之前呢讲这个永明延寿禅师，啊，他也这样说，他说慧能只具一只眼，如果讲本来无物的话，慧能只具一只眼，神秀呢两眼具足，啊，两眼具足就是有空有，叫做两眼，如果只有一眼叫做空。啊，一眼就是空，什么都不做啊！自信就是佛，为什么要来八关斋戒？为什么要来念佛？是不是啊？那么这个叫做只有一只眼了啊。那么这是讲到这里啊。那么用《六祖坛经》的这个公案来说，它有这个空跟不空的差别。所以再来说。